瑞芳，三，要到。我刚刚那个车长的，2012年了。西虹，哎，这港3月5号。三五二，那个瑞芳，瑞芳站准备行。7:14，我看的是25次。是树林发车将北回线上受风的铺有满天。瑞芳站停靠了。你在吗？25次，豆林巴特从北回线上上天20以上要天20不用完这样在瑞芳站。大哥，哦，吓死你了！有风暴吗？请问桃色风暴你有听过吗？桃色风暴怎么了？我问过你啊。我最近有什么事吗？台铁的桃色风暴。你那个很爆那个吗？对。那个很久了吗？对。最近还爆出来的。最近爆出来。好，不用嘛这样，怎么跟民车们？21:17，我的两台3000都跑了，对不对？两台3000，439、441，都走了。哦，好吧。好吧，我的25次在瑞芳站死的哦。那你有没有开心4月份？台铁自由座。自由座。对，你说那个3000了，是自由座，你要不要买票？要吧，要啊。他八幺版的会上的，不行，自由座不行。对，我觉得 OK， 有至少规矩。我是会衍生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自由座你要卖几张，然后若有抽拉上去，然后也都是问题。哦，那跟现在一样，照规矩啊。最后车厢就不要站了。真的好，你觉得要解除掉那个，对，趁机铲除掉。对，对，设施是树林八道江严刑刚刷了，轻而轻，啊，反正都是。不然每次连假，有些人买的座位。